唱一百人。啊，他是专门唱 cover 的啦。哎，还很会模仿。所以网络唱啊，也是要有它的趣味性，很重要。今天的天空很蓝，叫我的心更不安。爱情丢没漏到谁都不管。手里淡淡的烟草，你麻痹我的忧伤，让我自己太傻，还掀起风浪。曾是我的依靠，被你一再的灼伤。你的声音到底在我身旁，都怪我不够勇敢。你酿的酒能取暖，不断争吵还要假装不做坚强。我被击败了，你是击败了，对你的期望太高，玩弄了我在下人。我又被击败了，你是最强烈的击败人。我才刚刚交出真心啊，五百却让我交的真诚黑了某个海洋。我发现我都没有存在感，哎，到底我来干嘛的？对啊，那不然让我改编一首，你现在唱一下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昨日热到绝体无力，太远去不可留。刷微博好烦哟，开始飙了路广中，之后减去了浓浓，至于我老婆被骂流，从来只有见人笑，有谁听到过在哭？过在哭，空安两个字不舒服，空安是要问一个明白，还是继续装糊涂？只怕回来被报复。唱一首《原谅蝴蝶》，就狂开演唱会。两岸三地的粉丝不止多了几百位，花花世界微博乱写。台湾一尺别，何苦要惹中邪？不红就别嘴贱。